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小葱爱生活，我小葱。夏天到了，又到了吃西瓜的季节。那么西瓜上面还有很多的小常识啊，相信很多朋友是不了解的。那么今天就跟着小葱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第一点啊，很多人贪凉，会把西瓜放进冰箱的冷藏室里面冰着吃。第一天吃不完啊，第二天隔夜放着继续吃。但是啊，放进冷藏室的西瓜不能超过8小时。冷藏室呢，只能抵御细菌的繁殖，并不能冻死细菌。因为西瓜本身啊含有葡萄糖、果糖等营养成分，会为细菌啊繁殖提供大量的原料。这些细菌啊很容易导致人体中毒，引起啊腹泻或者是出现高热的情况。那么我们如何正确的吃西瓜呢？第一点啊就是现切现吃。在这种炎热的天气下，如果西瓜没有任何的保护6小时内就会滋生细菌。常温储存的西瓜啊，切开以后不能超过4小时。第二点啊，不可贪多。在炎热的夏天啊，很多人食欲不振的情况下，就会把西瓜当饭来吃。但是西瓜的含糖量和热量都是极高的，所以啊，很有可能会引起高血糖、发胖等情况。第三点就是不要睡前吃西瓜，因为西瓜啊有利于利水通便。如果说我们睡前吃西瓜的话，很容易起夜的情况，会影响我们睡眠的质量和肾脏的健康。关于吃西瓜的小常识啊，大家都了解了吗？如果觉得对你还有帮助的话，记得转发给身边的家人和朋友，关注小葱爱生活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